Ciao a tutti， 我是 Adele。 圣诞节进入倒数，今天我们来做个非常应景的意大利圣诞节香料饼干 Mostaccioli。 Mostaccioli 是一种在古罗马时期就有文字记录的饼干，古时候的做法是在面团里加入肉桂和葡萄浆，放在月桂叶上塑形烘烤，带成带有祝福含义的礼物。意大利几乎各个省份都可以找到配方相似的饼干食谱，而且大多数都是圣诞期间出现的甜点。今天我们要做的是拿波里版本的 Mostaccioli， 或用方言说 Mostaccioli。 这份饼干会用到一种叫 Pisto 的五香粉，基本配方有肉桂、肉豆蔻、丁香、八角和芫荽籽五种香料，有些人还会加入少量的黑胡椒来提香。我用的是现成的五香粉，你也可以根据这份食谱里的配方自己制作，只要将所有的香料用小火烘香以后打成粉就可以了。另一个比较特别的地方是这份饼干里的甜味来源，现代做法都会用蜂蜜，像我这次就用了橙花蜜，但在古时候蜂蜜是非常昂贵的食材，大部分的人家都会用这种葡萄浆 Saba 或 Vino Cotto 来代替蜂蜜，但现在要找葡萄浆反而是一件不太容易的事情。意大利人会使用食用级的碳酸氢胺，也就是俗称的氨粉，来当作这类香料饼干的膨胀剂，但你也可以用一般甜点常用的泡打粉来代替，完全没有问题。首先混合干性材料，面粉中加入五香粉 Pisto、 黑糖、榛果碎、苦可可粉、一些盐和氨粉，搅拌均匀以后倒在工作平台上，中间开个小窝，放入从冷藏室取出来的奶油，用手指把奶油捏碎跟干粉混合，形成小沙粒的状态，加入蜂蜜，用少量分次的方式倒入清水，将所有材料揉成团。配方中的水量只是个参考值，面粉的吸水量、蜂蜜的浓稠程度等等因素都会影响成团的速度，实际用量需要根据面团的状态做增减。基本上当你的工作平台上没有剩余的干粉，面团不粘手的时候就差不多了，不用揉到出筋。用保鲜膜把面团包起来，放入冰箱冷藏至少一个小时让它松弛。面团松弛完成就可以开始压饼干，从冰箱取出面团，要是太硬可以放在室温环境半个小时左右，让面团稍微回温会比较好操作。要是你的面团有一点粘手，可以在工作平台和手上沾少量的面粉当手粉，擀面棍用半压半擀的方式将面团压成厚度约半公分左右的面皮。拿波里 Mostaccioli 的传统形状是菱形，我没有菱形的饼干模具，所以用纸剪了一个宽6公分长10公分的菱形，用比萨滚轮刀裁出菱形面皮。现在拿波里甜点的 Mostaccioli 几乎都是这样的大小。后来聪明的帕哥帮我用铝罐做出小一点点的模型，其中还有一个爱心。这份饼干配方进烤箱后膨胀幅度不会太大，所以也可以用形状比较花俏的饼干模来压制。你可以发挥无限创意和运用手边的工具做出你想要的饼干形状。烤箱用180摄氏度预热，这时候我们可以在面皮表面上刷上薄薄的一层清水，这么做可以有效预防饼干表面在烘烤过程中出现裂痕。饼干进烤箱，用180摄氏度烤10分钟。如果你想要柔软的饼干口感，10分钟一到就将饼干移出烤箱。如果你喜欢比较硬脆的口感，可以继续让饼干放在烤箱里，用余温再烤5分钟。饼干冷却后就可以来准备巧克力了。这次我会用浓度 70% 的黑巧克力和牛奶巧克力来裹饼干，并且使用播种法来做巧克力的调温。播种法的基本概念是将大约 70% 的巧克力用水浴法融化以后，加入剩下 30% 的巧克力，利用后者稳定的可可脂结晶引导前者也形成相同稳定的结晶链，成品就是质地均匀有光泽的巧克力。想了解更多关于巧克力调温的朋友，可以参考文字框提供的影片连结。为了达到整体厚度一致的巧克力外衣效果，
我们要先在饼干底部沾上一层巧克力，用抹刀抹平后静置大约3到5分钟，等巧克力硬化，再把饼干放入巧克力中，均匀地沾上巧克力，移到平面让巧克力完全固定硬化。你可以趁巧克力半凝固的时候做一些装饰。这次我用了榛果颗粒、开心果颗粒、巧克力糖粒和自己做的陈皮糖来做装饰。黑巧克力的操作方法也是如此一般。我用陈皮糖做出饼干上的浮雕效果。这个裹巧克力的步骤虽然颇费时，但其实是个发挥创意的好机会，运用各种手法和巧思，让你的 mostaccioli 变得独一无二，保证会比外面卖的好吃100倍都不止。Et voilà， 这就是拿波里的圣诞节香料饼干 mostaccioli。放进甜点盘，让这些饼干看起来加倍可口可爱。在冷冷的冬天夜晚，几块 mostaccioli 配上一杯热热的香料红酒 vin brulee， 热巧克力或热奶茶，还有比这个更幸福的吗？我是 Adele， 希望大家喜欢今天的食谱影片，欢迎按赞或订阅我的频道，看更多意大利家庭料理食谱。祝大家圣诞佳节愉快 ，Buon Natale a tutti！ 我们下次再见咯，啾啾。